离开真的残酷吗？我这温柔才是可耻的，我这孤独的人无所谓，无日无夜无条件。今天真的危险吗？我这背叛才是体贴的，我这逃避比较容易吧？风言风语风吹沙，往前一步是黄昏，最后一步是人生。风不停浪不清醒还不安稳，一个岛锁住一个人。我等的船还不来，我等的人还不明白，寂寞默默沉没沉入海，未来不在我还在。如果潮去心也去，如果潮来你还不来，浮浮沉沉往事浮上来，回忆回来你已不在。夜幕还未平息，烈火又来侵袭，茫茫人海狂风暴雨，以后还来不及，我早就过去，一生一世如梦初醒。大声点！深深在冰凉的身上心。